杏树开始落叶，夕阳照在树叶间，变得金灿灿。只消1-2天，就剩下光秃秃的枝干。小鸟在树枝间来回跳跃，歌唱。连日的大晴天让秋笛变得一发蓬松，风吹动它们长长的绒毛时，它们优雅地随风摇动。我好像找到很好的绘画素材，我要把它们画进我的画里。但眼下我肚子有点饿，去地里拔了一根劈叉的萝卜。它真的很特别，我要做萝卜丝饼。
又要开始美好的旅程了。